只要孩子有咳嗽问题，家长就会想到他到底是一位怎样的医者，能让家长对他如此信赖。孩子咳嗽不能仅着眼于治咳，调理脾胃、增强肺胃功能才是问题的关键。袁叶红，河南省首届青苗人才，自幼熟读过医经典，师从多位省级名老中医，近20年的深耕细作，让他在儿童脾胃、腺样体肥大、鼻炎等方面造诣颇深。有些孩子咳嗽的时间比较长，到了晚上情况还会加重，原因就是脾胃虚弱、肺胃不顾。扎实的理论知识融合近20年的临床经验，让他在应对儿童咳嗽时洞察秋毫。曾经有个孩子咳嗽持续了很长时间，白天症状稍缓，一到晚上就咳得厉害，小脸憋得通红。直到遇见袁先生，父母那紧锁的眉头才渐渐舒展。袁叶红先生深知家长面对孩子长期咳嗽时的焦虑与无助，因此他总是耐心倾听家长描述。他常说，孩子是一个家庭的希望，作为医者必须全力以赴。他在医术上精益求精，对患儿专注用心。如今从四面八方赶来的家长络绎不绝，他们带着孩子满怀希望慕名而来，不少家长凌晨4点便已排队等候，只为能让袁先生给孩子看一看。不是说我有多厉害，我没有啥特别的，这是咱们中医该有的样子。医以济世，树贵乎金。袁叶红医生就这样凭借着高超的医术和高尚的医德，用实际行动诠释着医者的担当，成为孩子们健康成长路上的坚实守护者，赢得了无数家长的敬重与信赖。